听小说尽在爱听话，欢迎登录3w爱听话.com。五竹是一个很奇怪、很神秘的人，在范闲的眼中，五竹叔的人生很凄凉，活了30来年，身边也没个伴，除了自己以外，就连说话的人都没有一个，甚至有些儋州港的居民们到现在都还认为五竹不仅是个瞎子，还是一个哑巴。他的眼睛上永远蒙着那块黑布，范闲心想，那下面一定是很恐怖的残疾，所以才会这样不愿意让别人看见。被介老师称他为武大人，很明显武竹叔当年是在京都官场上混过，但他的行事作风却完全没有一丝的关系，甚至连陈俗的味儿都极少，倒有些像不食人间烟火的仙人。一想到这一点，范闲下意识里往他看去。五竹问完刚才那句话，又回复到沉默之中，冷冷地望着天边海面上的暮色。淡红色的光芒笼罩在他的身上，映在他眼睛上的黑布上，反射出像火一般跳跃着的颜色。范闲忽然想到了一件十分恐怖的可能，思考了许久后，喃喃地问道：叔，你刚才看着那些像仙山一样的画面发呆，你不会是从天上下来的吧？他现在能接受内功这种东西，甚至也隐隐相信上天有眼，才会有自己这一世的遭遇。但如果说自己身边相处了10几年的伙伴突然变身成为九霄云上的敌仙，这仍然会让他受不了。穿越加仙侠只会吓得他扑倒在地。五竹摇摇头，淡淡说道：我只是似乎记起了以前和小姐出来时的地方。你确认你不是仙人？我老妈也不是仙女？这个世界上有神仙吗？不是有神庙吗？谁说神庙里住的是神仙？叔，你是不是记起了什么？不，我只是忘记了一些什么，一些并不重要的事情。五竹站了起来，还是向着海的那头不易察觉的点了点头，似乎在向什么地方告别，然后轻声说道：我们回去吧，有些事情可以告诉你了。范闲微微一笑，知道对方并没有忘记那个承诺，只要自己满16岁了，就会告诉自己有关于母亲的一些事情。走到悬崖边上，他吸了一口气，体内的真气开始缓缓流转起来，整个人的身体附在悬崖之上，真气沿着经络运至掌心，被逼出掌面不足丝般的距离，便倏地从掌缘外收回体内。就在手掌之间，极巧妙地构成一个微微向下陷去的真气接触面。因为真气无形，所以可以保证沿着手掌的边缘处形成一种很完美的密闭。手掌牢牢地贴在光滑的岩石上，凭借着真空的吸附力将它整个人都固定住，然后卸下真气，一只手便会脱离岩石。如此这般，范闲看似很轻松地往悬崖下爬去，看着就和蜘蛛侠一样。一般的武道修行者，不论他体内的真气如何丰沛，都做不到这一点，而范闲之所以能够做到，
全依赖于他与众不同的修行方法和身体构造，还有就是他与众不同的思维方式。在这个世界中，所有的武道强者只会在乎识势二字，其中的识字说的自然是体内真气的丰沛程度，而势则是一个几乎只可以意会的形容，有些类似于境界。而讲究与自然呼应的法术，向来是不入真正强者之眼的末道。在五竹看来，所谓识势，其实也就是真气的数量、质量以及对于真气掌控的精确程度而已。如今的范闲，在他教了10年之后，大概在3级和7级半之间徘徊着，4年来基本上没有什么进步。武道强者都会下意识里将自己身体里的真气当作某种一次性工具或者武器，就像是水，用来攻击对方，一旦泼出去之后，根本不会想着收回。一场大战之后，真气殆尽，反正也能打坐冥想恢复。也难怪天下众人都这般的思想，毕竟真气一旦离开身体之后，再想收回来，这本身就是有些天方夜谭的想法。但范闲不一样，他体内的真气循环线路本来就和一般人不一样，在后背灌入雪山，等于那里就是一个开口，与外界天地元气构成了大小2个循环，所以他对于真气的感应要敏锐许多。同时范闲很闲又很吝啬，所以才会不停地尝试着将真气逼出体外后再将它收回来。很辛苦地试验了3年，他现在终于可以在真气离开掌心1/10寸的距离内，将真气再从另一边收回来。这么短的距离根本无法攻击到敌人的身体，所以范闲有些悲哀地承认自己这3年的时间基本上等于在做无用功。他既然学会了一些无用的小花招，总得想些用途。每隔3天都要爬一次海崖，他觉得很辛苦，脑筋一动，便将这招真气回流用到爬山上。或许范闲比这个世界上的人真正优秀的地方就在这里，他的思维并没有所到时代的局限，没有什么先入为主的概念，一切对于他来说都是新鲜的，一切对于他来说都是可能的。范闲像条鱼一样游下山崖，抬头望去，五竹已经变成一个小黑点儿，站在峰顶边缘。他也不着急，微笑地看着上方。他一向很喜欢看五竹下山。五竹向前走了一步，就像前面是平地一样，脚一悬空，他的身影便开始飘飘然地落下。只是每隔3丈左右，他会很随意地伸出一只手掌，在崖上的石间轻轻地摁一下，稍微延缓一下下坠的速度。如此伸掌10几次，整个人便面无表情地站在了悬崖的下面。五竹下山的方式看似简单，但那种对方向、角度、力量、速度乃至海风的体验，在这刹那时光里算得分毫不差。如此强悍的计算判断能力，绝对是这个世界上最顶尖的强者之一。如果想到他是个瞎子，那么可以将之一那2个字去掉。虽然已经看了无数次，但范闲还是忍不住鼓掌赞叹，瞎帅一气。3月份的儋州海风十分温柔，
春天的气息占据了全部的舞台，满山开着一种不知名的小黄花，家家户户都用这种花的花瓣泡茶喝，一边喝着一边在家门外与街坊闲聊，所以走在儋州港的街上，总能闻到那种淡淡的清香，不油不腻，只是一味的清纯，叫人心情十分宁美。而到了晚间，则是春雨常来之时，随微风潜入夜色，无声无息地滋润着土地，让整座儋州城的黑色屋檐和街上的青石路面都蒙上了一层迷蒙的水泽。淅淅的小雨轻轻落在杂货店外的棚户上，并没有发出多大的声音，只是冲洗掉了浅浅的那层灰，让店面显得精神了许多。但是今天杂货店又没有开门，范闲告知了老夫人一声，便偷偷来到了店里，一面铺着花生，一面与五竹饮着酒。伯爵别府里的人应该知道他喜欢来杂货店，但都以为少爷只是他那个瞎子自己酿的好酒。一方面是因为范闲确实好酒，一方面则是因为他需要一个比较拿得出手的借口。他和五竹的交往虽然不可能完全避开别人的目光，但还是比较小心。菜刀搁在菜板上，菜板干燥，刀锋上也没有菜屑，看来已经很久没有用过了。花生壳捏破的声音响了起来，范闲扔了一粒进嘴，缓缓地嚼着，直到将干果全部嚼成了香味扑鼻的糊蓉，才端起面前3个指头大小的小瓷杯，送到唇边，滋儿的一声饮了下去。今天喝的不是黄酒，是京都送过来的贡酒，度数有些高，让范闲找到了一丝五粮液的感觉。他不急着发问，因为他知道五竹叔是一个很简单的人，不会让自己等很久。五竹没有坐在他的对面，而是端着一碗黄酒，坐在房间一个阴暗的角落里。悠悠的声音响了起来：小姐姓叶，叫叶青梅，我是她的家仆。很多年前，我和小姐从家里出来。叶青梅，范闲第一次知道自己母亲的姓名，莫名其妙的心头一片温润，微笑着又喝了一杯酒，很识趣的没有问他的家在哪里。如果五竹叔愿意告诉自己，就一定会告诉自己。我们在东夷城里住了几年，小姐天生聪明，什么都懂，又有一颗慈悲之心，所以从15岁的时候就开始在东夷城里做生意。只是因为年纪太小，所以只是隐藏在幕后，而让掌柜的冒充东家。范闲端着酒杯的手顿在半空中，忍不住问道：做生意和慈悲之心有什么关系？他并不好奇母亲为什么天生聪明，为什么15岁的年纪就可以做生意赚钱，因为这些年里他早就猜到自己的母亲一定不是个可以用常理来推断的人物。五竹很冷淡的声音回答道：因为小姐嫌世人忧患时多，所以喜欢做善事。东夷城遭水灾的时候，开粥铺最多的就是小姐，而如果要做善事，就一定要有钱，所以小姐开始想办法挣钱。范闲点点头，认可了这个逻辑。生意做得很好，渐渐也有人察觉到了商铺的幕后老板是小姐，所以有些人开始打主意，后来都被我杀了。五竹说得很平淡，但范闲知道当时的情况一定很紧张，
既然五竹说生意做得很好，那就是一定做得非常好。所谓怀璧其罪。一个15岁的女子拥有如此大的家产，确实很容易引发世上无良之辈的野心。不过想到有一个绝世强者为母亲做保镖，范闲才将毫无理由提起来的心落了下去。他忽然想到一件事情，皱眉问道：老妈姓叶，难道当时你们开的商号就是叶家？是。居然是叶家。范闲满脸惊讶，我听人说过这个名字，传说10几年前叶家是天下第一商号，只是想不到原来是老妈的产业。我并不知道叶家的生意做得有多大，五竹很平静地说道，那不属于我的工作范畴。小姐认为我杀人太多，所以结束了在东夷城的生意，来到了庆国，开始在京都生活。范闲觉得事情应该不是这么简单，变卖了东夷城的事业，来到庆国，总要有一个比较拿得出手的理由才对。五竹继续说道，小姐来京都后又开始做生意，又把生意做得很好，后来认识了一些人，包括司南伯，大家似乎都听他的，按照他的想法准备做些事情，改变一些事情，就与庆国的王公贵族们产生了利益上的冲突。五竹顿了顿，有一次庆国正和西边打仗，京都里防御力量空虚，刚好又出了件大事。我不在京都，小姐可以依靠的力量也出了些问题。小姐被那些王公贵族派人杀死，我赶回太平别院的时候，就只救下你来，然后就抱着你来到儋州。这件事情范闲很清楚，也清楚那些仇人早在10年前就已经被杀光了。主持复仇的人想来应该和便宜老爹及监察院脱不了干系。长时间的沉默让杂货店外的雨声显得格外清楚了起来。完了，范闲皱着眉头问道，觉得难道自己母亲的一生就这样简单几句就总结完了？他做的生意做了些什么事情能够让整个庆国的王公贵族来对付他？为什么赫赫有名的监察院费介老师一提到自己的母亲就显得尊敬无比？基本上完了。五竹斟酌了一下用词。范闲叹了口气，确认五竹叔确实不是讲故事的好手，漂亮的脸上浮现出一丝苦笑，知道还是得自己来问。我母亲做的什么生意？奢侈品、军械、船舶、粮食，基本上什么赚钱就做什么。五竹很随便的回答着，范闲却是听见一个名词就吓了一跳。两世的经验让他很明白，能做到这种生意的人一般背后都有极大的背景，像母亲这样一个孤女居然能白手起家到如此可怕的程度。那母亲死后那些生意呢？这是范闲最感兴趣的一点，毕竟按照庆国律法来讲，自己应该是这批庞大遗产的唯一继承人。后来听说叶家的生意全部收归庆国内库。范闲苦笑着摇摇头，原来变成了皇家生意，马上断绝了打官司讨家产的荒唐想法，转而笑道，叶青梅这个名字当年一定很拉风，听说老妈进京都的时候就揍了京都守备师师长一顿。室内的油灯
忽亮忽暗。听到范闲的话，五竹似乎想起了什么往事，唇角有些生疏的往上挑了挑，露出一丝温柔的笑意。范闲手腕一僵，小瓷杯落到方桌上，咕噜噜的转着，心里喊道：笑了，他居然笑了。爱听话荣誉奉献有声小说，欢迎登录3w.爱听话.com。